变他们命运的案件正在发生。盘花海椒案。老天爷保佑，我们此次出海平安无事。老天爷保佑，我们此次出海平安无事啊！老天爷保佑，我们此次出海平安无事。老天爷保佑，我们此次出海平安无事。大兵，起雾了！大兵，起大雾了！大兵，快来啊！怎么了？好像有人了！胡说八道，这远海怎么可能有人？你看看，是不是？老天爷保佑啊！我们只是来讨口饭吃的，请你高抬贵手。大兵，快走，走！大兵，大兵，大兵！长官，这，我是去报案的。这是什么地方？现在你又把我烟藏哪儿了？你把烟藏哪儿了？好，知道了。陈礼彪，上头送来报案的，说是在盘花海礁遇到鬼了。盘花海礁，不是很久都没有船经过了吗？是啊，最近盘花海礁一直闹水鬼的传闻，很多船是不肯走了，但还是有胆子大的，想打捞沉船发财的主意。这个月类似的报案已经有7起了，之前的都口臭无凭，就这个是有尸体的。你怎么不听啊？死者是谁？展开说说。我们在盘花海礁见鬼了！大兵就是让水鬼杀的。是盐巴，这人肚子里塞满了盐巴。我第一次见有人用阉人的方式把人杀死。咱们去瞧瞧，把尸体抬下去，保管好，备好船，明天天亮出发去盘花海礁。慢一点啊！哎，你别走啊，你得带路呢。不，我不去。长官，我求求你，长官，我不敢去。等等，外边等我。下来，你说咱们就照着这个方向一直开，能开到下城吗？那你站错位置了，下城在那边呢。别抽了，烟味会影响我的判断的。舶来货，这很贵的。咱们什么时候这么发达了？
嗯。鬼呢？实不相瞒，我上次见到是在那个大雾里面，这雾气一散，都没了。什么时候起雾？一般是太阳落山之前，那个风就停了，这个雾啊就慢慢的就上来了，一直会持续到半夜。这风再起的时候，就会把整个雾都吹散了。我就在那个时候见着的水鬼。快日落了，走吧。你给我们把那酒跟灯拿过来，然后你就随意吧。但是我发信号之后半炷香的时间，如果你到不了的话，发来你就不用混了。这里有奇怪的东西，不像是自然形成的，像是被什么东西大量剐蹭出来的。哎，起雾了。瞎仔，起雾了，咱们最好统一行动。瞎仔，你在吗？在。你怎么看？全是尸臭味，看样子确实不是活人。咱们要不先集个合什么的？害怕了？你能不能别跟我杠？腌过的？难道这些年来，有人一直在腌人玩？陈立彪，糟了！瞎仔，陈立彪死了！瞎仔，没事吧？断后路这种事情啊，只有人能干得出来。既然不是闹鬼，这附近就肯定还有船。现在的情况是，他们想吓唬我们，让我们把闹鬼的事情传出去，所以我们肯定能离开这儿。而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冷静一点。全部人给我出来！我是南沿海市督办张海岩，
你们在这装神弄鬼，我要把你们全部查办。3分钟之内，如果你们投降，直办投犯；3分钟之后，全部就地正法。胡说八道呢？3分钟还没到啊！我说的话你也信？赶紧趁他们没反应过来唬他们呀！这些像是那些船上失踪的乘客，现在全部都变成了腊肉。有血，重吗？果然是人啊！唉，真没意思。最近南洋处理的古怪事，全都是人搞的鬼。大概这世上会搞鬼的也只有人吧。搞什么？海风来了，雾要散了。哎，你说他们这装神弄鬼还蛮良心的啊。都是障眼法啊。雾一散，那些尸体搜一下也都不见了，神乎其技啊！这么短的时间，他们能把人和尸体藏哪儿去？小子，通过这个血，你能不能推断出他们的位置？血不是特别好的气味标物，传播距离不够远。海风太大，气味很快消散。但是有个东西应该可以。针叶都被人踩过了，但我在里边放了沉香，这玩意儿穿透力强。感受一下，来闻一下。闻不出来，你嘴巴里烟酒味太重，离我远点。人在海上，你是说有人把那些尸体迅速地运回了船上，并离开了礁石？什么船这么快？可能不是船，是什么别的东西。想知道，去看看。
这么大个的船，这不是1年前消失的客轮吗？当时有200多名乘客一块消失了，是他吧？看来这1年在盘花海礁失踪的船只，都被藏在这儿了。什么人干的？目的是什么？不管怎么样，肯定是个大案。走。礁石上那2个人，其中一个人说自己是海事督办府的，看起来不像是海事的人呢。嘴里还能吐刀片，不知道是哪儿来的。不管什么派，咱们都不放在眼里。怎么又是军阀呀？看这些士兵，肩扛的都是德纳西造的毛刺步枪，还有那个领头的别了把鲁格，都是咱摸都摸不着的东西。这个士兵等级非常高。再看这个铁索连环十分合理，这船上的岗哨分布也非常的清晰严密。而且这些哨兵没有半丝懈怠，这背后的人不简单啊！长大了，会分析了。以前都是由我来分析的。那我说出来也比你帅。走吧，上去看看，这么大手笔到底在搞什么？什么情况？长官，一只灯坏了，赶紧去检查。好的，长官。继续保持戒备。是。快点！这些军阀搞这么大阵仗，就是为了在礁石上挖洞。你闻到什么了？在那个洞里，有一股很奇怪的味道。原来这些水鬼是这么来的。看来这些就是之前失踪的船客。那要是这么说的话，他们在这挖了很长时间了。这礁石里到底有什么东西？赶紧下去，继续挖。下面浓度更高了，已经死了好几个了。我们下去也会死的，不要再逼我们下去了。下去看看，顺便解决掉几个。他们人多枪多，就算解决了这几个，也救不了所有人。别看了，搞活！得先搞清楚下面是什么。抓个人过来问问。上来的时候，我闻到船舱有人生活过的味道，里面有人。又闻到什么怪味道了？腌肉味。怎么回事？什么情况？灯怎么又灭了？他们最多1分钟就会发现。1分钟还不够吗？这些士兵在这搞什么鬼啊？装神弄鬼。看到尸体上的丝线了吗？如果我没有猜错，这些军阀就是靠拉动这些铁丝，才能让尸体快速出现在礁石边，然后再快速消失。怎么实现呢？类似升帆原理。他们先借助雾气让船只靠近礁石，然后再制作一个类似于拱顶的装置，拉动绳索让尸体快速出现，然后再拉动绳索，让尸体快速消失。就如同升帆一样。
还是你脑子转得快啊。不过这些士兵为什么要拿这些尸体搞鬼呢？飞得很刺鼻，不知道什么药水。他在干什么？从盘花海礁到这里，按照我的判断，普通人是没有办法游过来的，除了张启山的人。快，所有人马上把武器准备好。如果真的是张启山的人，现在这么找是找不到的。今天我们必须。嘘，我送上你就死了。回答我的问题，我就给你封号。你们什么来历？什么人？教室底下有什么？上面的士兵马上就会下来，你赶紧想想招支开他，给我们争取点时间。我知道教室底下是什么了。明末进海之前，有人通过通海一道从波斯湾诸国运送了大量的奇珍异宝，一共67艘。这批船途经盘花海礁时，遇上风暴沉没了。你看礁石上那帮人的鬼样子，就知道他们不是来打捞什么沉船宝藏的。这礁石下面肯定有什么别的东西。他们是要炸开这个礁洞？炸了，炸开好啊！那咱们帮他一把，多搞点炸药，把控制室给炸了。不太对劲，他们为什么迟迟没有炸开呢？是因为他们不敢炸开，觉得下面有危险。如果下面真有这么危险的东西，我们更得炸。海军将官，看他们是不是假喇叭？你别忘了，这个船上可是有几百条枪和几百个人质，我们不搞点事情肯定是出不去的。那边看看。从盘花海礁到这里，普通人是没有办法游过来的，除了张启山的人。快点想，做决定，没时间了。赌一把，冒险试试。你想开了？你之前不是总问我，什么事情该做，什么事情不该做？我现在告诉你，这件事情值得冒险。但是我也跟你说明白了，这只是在冒险，不准狂欢。放心，这么多年，我很克制的。已经开始上头了。进。副官，怎么会有枪手？知道了。刚才有人混进来，现在已经跑了。找人全船去搜。是。对了，现在情况怎么样？马上就要挖到那艘沉船的底舱了，现在加倍小心，怕那艘船里的东西出来。好，我考考你，如果担心里面的东西出来，你们应该做什么准备？之前是让那些劳工们下去挖，我们只要遮住身上的皮肤，再佩戴上用药水浸润过的护具就没事了。这样难道还不够吗？这2年死的人，你一直都是这么处理的，还用盐封了起来。我们以为这样就足够了。告诉下面的人，今晚一定要挖通，加快速度。张启山的人已经来了。是。等等。你听说过一个叫张海岩的男人吗？属下不清楚。这么帅的男人你没听说过？此人隶属于南洋海事督办府下的南部档案馆，专门查南洋上的奇闻异事。此人乃赫赫有名的顶级高手，这你都不知道？我告诉你，他的外号叫海上瘟神。
这个人是我一生的宿敌，我活在他的阴影下很久很久了。但我看现在情况危急，我得好好的跟你说道说道。属下知道了。但您刚才不是说那是张启山的人？这个张海岩比那个张启山棘手1000倍10000倍。我刚才没告诉你们，是怕你们听到吓得尿裤子。但是现在他已经混进来了，我们有天大的麻烦了。那副官的意思是？我100%的确定这个张海岩已经进来了。这个男人相当的危险，如果我们不把那个东西完成，不把它炸开，今天我们所有人都得死在这儿。是。那我安排劳工们下去，反正他们已经都没救了，早晚都。冲户，你们亲自去挖，让那些劳工滚远点。我只信任你们，知道吗？是。把门关上。我觉得我克制得很好。瞎子，你看有时候纪律太好也不是个好事。要是你刚才这么凶我，我早就踹你了。怎么会让这种伎俩得逞呢？当然，普通人也很难相信有人的脸皮能厚成这样。我承认我在这点上确实有点天赋啊。你刚才又上头了？反正是要炸的嘛，我不说的夸张点，他们能信吗？去看看有什么装备吧，我们也跟下去。毒草，形似蒲公英，接触后立刻死亡，或延宕片刻。张海楼，你最好收回你刚才的命令。怎么了？这个女孩是中毒而亡，盐和药水是用来消毒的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些劳工也是中这种毒暴毙而亡，所以才被盐淹起来的。怪不得刚才那个哥们说那些劳工没救，中毒了。你看这份报告，毒是源自一种叫黄昏草的植物，如果皮肤触碰的话，轻则溃烂，然后致死；直接吸入，立刻暴毙。所以那些士兵才不停地杀人，然后再借船，继续让他们开采礁石。这么说，他们在那个沉船里挖出来的不是什么怪物，而是黄昏草。上头了！上头了！我是不是闯祸了？你说对了，横竖都是死，到了收拾残局的时候了。我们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？那我们就大干一场。有尸臭味。瞎子，你看这船都钙化了，礁石和船底都粘在一块了，看都看不清，还真像是明代的沉船啊！别研究了。外面都是海水，这里粘到太久很容易坍塌。抓紧行动吧。这些袋子里的尸体都腐烂了。这些古人为什么要把这些尸体吊起来？你看这儿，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是把尸体吊下来，收集这些尸液，来滋养这些植物。明代的航海图，怪不得这些尸体都烂成那样，可能是那个时候船员的。这些尸袋应该也是他们吊上去的。这上面还记录了一件怪事：
是当时这艘船出海的时候，船员突然开始离奇死亡，死状都是浑身红疹溃烂而死。随着越来越多人死去，整艘船陷入了恐慌。怎么了，三叔？这船被水鬼缠上了，水鬼来了，被你们沉入海底的人会困在海上，无法归乡，所以他们化作厉鬼，回到船上找我们索命啊！三叔可是好啊，把尸身都吊起来，把厉鬼困在尸身之内，靠了岸，怕他们好生厚葬。切记，尸身的脚万万不可接触甲板的。这些尸身上滴出了黑水，反而加剧了灾难的演化。应该是当年船上有人中了还魂草的毒，这些中毒的人身上沾染了还魂草的种子，而这些人死后，种子依附他们的尸体而生。还魂草喜欢阴暗潮湿的环境，刚好适合船造。慢慢的，船上的还魂草爆发了，才会导致了全船人的悲剧。这些黑色的尸液里绝对有还魂草的种子，不然不会开出来这么多。这就是这艘船的精华，中毒而死的人的浓缩液。想怎么干？上面那帮孙子肯定想要这东西，哼，这么危险的玩意儿，怎么能让他留着祸害人间？来给你们消消毒。看起来你还挺享受的啊。是吗？这么明显吗？你们几个去那边帮忙，快去！是。副官，你怎么了？这儿怎么这么乱？您下令炸开交道，现在礁石已经炸开，有东西出来了，咱们的人伤亡惨重。你是被张海岩伤成这样的吗？谁？张海岩，就是你一生的宿敌。张海岩，师祖和我们这么多年的努力，绝不能让他们夺走。就算是死，我也要把那些种子拿回来给您。有人来了。早知道刚刚补这小子一下了，失策呀！收回所有证据，一个也别放过！唯一的出口被他们堵住了。你是想借炸弹炸开船体，靠冲击波把我们冲进海里？疯了！是呗，看到了。看到了。全部炸弹一起扔过去，炸死他们！没想到火力这么猛，不知道这破案能不能顶得住啊？想会下场吗？废话，当然想。
什么意思？张海龙，我不想回下城，下城我没什么牵挂，你替我回去吧。夏仔，你能不能不要再……张海霞，你干嘛？